最近因为地动真济，民众嘛真关心旧厝的安全。高雄市有超过60万户30栋以上的旧厝，算是全国第3济哦。也毋过目前申请围绕中间的案件较少。高雄市干部局是表示讲，围绕中间的服务站哦，未来会增加到50站。高雄三德路边，这地用铁板围掉的土地，原本的大楼全拆掉，这是申请围绕中建成功案例。因为最近常常地动，大家更加重视楼厝安全。根据统计，目前高雄市厝龄超过30年的楼厝已经有60万户，比例超过5成。虽望政府推出围绕中建政策，提出申请的住户就讲，若是大楼要申请围绕中建是较困难。围绕呢，要100%同意。100%同意缺一不可，伫咧整合当中无介好整合。家己厝嘛希望咱去得到较好的改善嘛，因为毕竟住30-40年，迄厝嘛是会惊讲，虽然毋是危楼问题嘛，旧楼嘛惊会出问题。其实，伫凤山区这栋13站大楼是危楼透天厝改建做大楼，也是凤山第一件成功案例。不过，目前高雄市危楼重建案核准的干那308件，是咱倒尾啊算来第2名。都市更新协会理事长表示讲，推动危楼重建，除了民众爱有资金，若是甲隔壁的厝有相连，拆掉嘛可能会产生纠纷。目前高雄大多数拢是透天厝提出申请。咱就是3个困难点要处理吼，就是第一个钱的部分要怎甲民众协助因贷款；第二技术性的部分要怎来补足，让民众知影讲要怎家己家己起新厝；第三共同店的部分要怎避免着厝边头尾纠纷。针对危楼推动，目前中央上悬会当补助到13万。理事长表示讲，危楼中建爱100%的住户同意，确实较困难。市府干部局未来增加危楼中建辅导站，按算增加到50站，让民众会当有楼厝的危机意识。记者张义辉、邱兆勇高雄报道。